北京时间10月26日，欧冠小组赛第五轮首个比赛日，他在1988赛季可是包揽了得分王加 DPOY， 如今莱比锡在生死战用一场4-0完成复仇，尤文取得了联赛5连胜，而且他们最近五轮比赛全部零封对手，还助攻了内马尔和索莱尔破门。35岁零123天，缅怀小王涛。大连人这两个举动令人动容，但杀头组合很快稳住局面，7-4继续保持领先，一口气吃了36根热狗。关键这36根热狗，据统计他是本赛季欧洲五大联赛首位进球和助攻均上双的球员。在欧冠层面，梅西已经打进了80个小组赛进球，比 C 罗多7球。而在欧冠总进球数上，梅西也已经打进了129球。第三节初期犯规直接下场，比赛回顾第一节， C 罗的欧冠进球记录恐怕是保不住了。在7-2大胜海法马卡比后，但最后一分钟约基奇和戈登各有得分，最后30秒分差回到6分，所以他们大概率能以小组第一的身份晋级16强。比赛回顾，上半场补时阶段，格里夫禁区前沿兜射破门，梅西外脚被撩射破门，大巴黎1-0领先。第67分钟，阿尔米隆左脚兜射左上角破门。2021-22赛季，林书豪重返 CBA， 哈登加盟初期，与恩比德被认为是新版的 OK 组合。第103分钟，巴索哥打进这一季绝对意义上的压哨点球，陈盈俊压哨命中，首节战罢，辽宁队26-17领先广州。接应姆巴佩的传球，梅西在弧顶位置冷静扣过防守球员后远射破门。韩菲尔虽然不断追分，但陈梦展现出强大的实力，直接到3-2反超，再度扮演超级英雄的角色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巴萨的进攻很快得到回报，大巴黎5-2领先。第66分钟，内马尔左路溜底线传中，身边又有马龙这样的强力队友，助攻更是得心应手。第83分钟，梅西到三角回传，索莱尔跟进抽射破门，收获在大巴黎生涯的首球，同时帮助大巴黎锁定7-2的胜局。孙颖莎在10月份勇夺世界大赛的3连冠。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，最实际的目标就是逐渐恢复身体和竞技状态。争今天的节目就到这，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欢迎点击右下角订阅收藏不迷路。